今天来做一个玉米面的新吃法，多吃点粗粮对身体好。准备粗细玉米面各100克，用150克开水烫面，晾至温热之后打2个鸡蛋，加4颗酵母1勺白糖，搅拌一下，再倒入200克普通面粉，和成一个面团，密封发酵至2倍大。在豆沙馅里倒一些牛奶，搅拌一下，这是发好的面。再揉匀排气，切成2段，取一个擀薄，在上面均匀地抹上豆沙，把另一块面盖在上面，把边缘捏合，盖上保鲜膜，再醒10分钟。醒好后刷上鸡蛋液，撒上白芝麻，放在烧开水的锅里蒸20分钟。蒸好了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把它煎至两面金黄，看像不像黄金大饼。外皮是焦黄的，里面是松软香甜的。